安徽省合肥市十大特产。合肥是一座具有2000多年历史的古城，境内名胜古迹众多。那么合肥都有哪些特产呢？巢湖银鱼。巢湖银鱼体型细长，呈圆筒状，无鳞透明，洁白如银，食用起来滋味鲜美，而且肉密无刺。黄皮湖大闸蟹。黄皮湖大闸蟹的蟹肉纤维长，肉质细腻鲜甜，营养丰富，风味独特。烘糕。合肥烘糕选用糯米、冰糖为主要原料，其所生产的烘糕色洁白、酥脆可口、清香美味。麻饼。麻饼是安徽合肥的传统名点，其表面棕黄色，边缘浅黄色，底部黄色，无胶斑，香甜鲜美可口，风味独特。桂花酥糖。桂花酥糖是合肥三大特产之一，以蟹子为基本原料，配以面粉、绵白糖、熟纯芝麻仁、桂花等合制而成。巢湖螃蟹。湖蟹营养丰富，含有碳水化合物、钙、磷、铁、核黄素等多种物质。竹黄雕刻。竹黄雕刻系在石黄上刻画花鸟、人物、山水而成，表面光滑细腻，呈象牙色，自有风格。火笔画。火笔画主要是用特制高温铁笔，借鉴国画技法，运用远近虚实、浓淡相间的方法刻竹而成。发绣。发绣是合肥的特色产品，其以人发或动物毛发代线，具有坚韧光滑、色泽经久不退的特殊性能。白云春蚝。白云春蚝的外形景细挺秀，香气清新高雅，滋味鲜醇爽口，汤色碧绿清澈，叶底嫩匀，